Hello 啊，姐妹们，今天又是一个感叹日常。这个是一个松树，渐变色的。接下来是2个果冻雪花，这个太透了，手感贼棒。这个是一个灰色的小猫爪，但是我这个冷灰调出来不知道为什么是这种颜色。这个是一个姐妹订的仙人掌盆栽，这款也挺可爱的。接下来制作一个爆款奶油蛋糕，又是熟悉的挤奶油配方。这款最近真的要做吐了，每天都在做它，我都已经把我妈拉来帮我干活了，要不然我自己真的做不完。好啦，就这样吧，先听音乐吧。